妈妈再给你买一只那个。不要，我就要这个。你不要哭了，好不好？你看蜜桃桃，它还在那边呢，它是属于大自然的这样。你居然回来了！啊，你不是你自己放飞。我们不走了，我回家了。没事，子玉啊，他喜欢自由。我想了，不走了。我们不哭了，好不好？不哭啊！可是要比较长。睡了。